金门完全不一样，几乎是黄土一片。好，甚至据文献所记载，当时还有很多的是从民房去拆房子，因为来不及这个防御，还有拿墓碑来盖，然后来修筑工事。房子那金门的村庄里头没有大门大门都没有，大门都没有。是，可见当时墓碑也没有。是，所以当时真的非常的危急。受伤最重的就是2014，今年就2014，受伤最重，他们是第一线，对，那一冲上来啊，惨啊，是很惨。这个海上打仗就是一个团是2个云，一个独走。真的很厉害。我们来继续往下。那这边的话，这个是巷战的一个场景，以及我们歼灭中共机帆船这个机帆船不是，这有点像。要跟大家报告，机帆船不是养鸡的帆船那个鸡是所谓的动力的意思，也就是有动力的帆船。好，我们再来这边的都是有关于战转乾坤的单元。当然，我们这边就一定要好好的来介绍我们的这个国军的英雄们当然英雄。整个这个战史的这个国军英雄非常多，那我们截录几位非常重要的。那尤其呢，大家会看到我们包含汤恩伯上将以及第二个相片呢蛮有这个也是我们用的一个这个科技软体让一张相片可以进行讲话所以让虎连又火起来了。OK， 好，那我们可以看到最后面呢有一位李光前团长在这个冲锋陷阵的时候呢不幸中弹。那后人为了纪念他，盖了一个这个将军庙。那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蛮特别的，一般的这个神将穿的着军，他不是跟一般神将一样他穿的是军装，非常的这个雄赳赳气昂。那接着呢，来我们再慢慢的往后方来移动。这是之后战后的记录的一些珍贵的一些老照片，然后我们会看到这边的场景又慢慢不一样。各位可以看到右手边的部分，这边是一个金门的一个米式建筑。金门的米式建筑有估计大概有近15000座，是全国之冠。它两侧会有所谓的这个廊头。以及呢，我们可以看到周围的这个窗户的部分呢，我们可以数一下，1、2、3、4。那这边有所谓的人字钉，这些部分呢因为这个阴阳的阴的部分是统数，阳的部分是奇数那还有刚才说人字钉的部分，其实都是代表着人丁兴旺这样的一个寓意。那在这里面的一个，我们有翻译2部影片，一部是这个张作义导演拍的1949穿过黑暗的火花，以及我们跟那个国家战史馆他们授权的这个虎林头大战。那这边呢会记录了相关的这个出版品跟文献。那我们看到，不好意思，明史与教战。节用而爱民，这个部分呢反映出，大家知道金门是一个战士文化的一个地方所以呢从这边可以反映出像金门战斗村这样的一个特色。那我们呢试着找寻一些包含的这个敌方的情资还有我们的战斗强暴这个部分呢抱歉照片比较小，这就是我们俘虏共军的照片，以及或他们的一些兵器这样的照片。那这是他们那个先锋阵，就像奖状代表希望他们先有一个东西振奋士气这样子。那我们他们还有人乘坐这样的一个简易的服具来侵犯所以呢，我们从不同的角度来拼凑虎林头战役的一个概貌。最后呢，我们来到了和平展望。我们知道和平发展非常不容易，需要很多人的前人的付出。虎林头战役也是一样。如果没有过去虎林头战役的战胜，今日的金门不一定是现在这个样子。所以呢，我们也看到，我们运用了一个360这个虚拟头盔，好，那个有没有？
长官要不要感受一下？感受一下。戴上这个头盔呢，就像是搭乘小叮当的任意门，瞬间来到景门。大家可以看到目前这边画面，有没有觉得画面的荧幕？不跟各位看到的就跟张院长现在看到的黄金是一样的。好，这个部分就是当时共军被歼灭的北山断崖的成绩。好，大家会看到现在的画面就是当时共军歼灭敌方的这个北山断崖。好，我们会这样设计有2个原因。第一个，我们希望大家可以可以从现在跟过去做一个比较。第二个呢是希望让大家能够身临其境的感受金门的现在的状况。好，那麻烦我们就再往后移动。不好意思。其实啊，我们这个展览还有很多的巧思跟创意，还有科技运用。来，安娜，麻烦一下，这边有个 QR code， 这 QR code 藏在我们展览很多地方。我们只要一扫描了之后，它就可以开始放映相关的一些资讯跟内容，甚至前面的文创品，我们拍照、坦克，这个衣服和这个布还会开炮。很有趣。可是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情，为什么我们今天可以有这么丰富的展览？其实都是我们的国家档案被很有价值、很有意义的记录下来。我们档管局其实档案的这个整理，其实比大家想象的非常的难很多。它必须要收集，必须要典藏，必须要修复，还有管理。所以呢，我们放置了一段影片，让大家知道国家档案如何珍贵，如何被典藏，一群人默默的在为国家档案付出。所以呢，我们是已经有这么多的这样的心力，而让这些档案被收藏下来。所以我们呢，也把国家档案资讯网放在这边，要鼓励民众一起来利用我们的国家档案来把它加持。所以呢，我们的整个展览的这个到最后大概是到这个地方。那可是我们还有做一个延伸，我们现在麻烦我们各位可以到前面的文创里头那边再看一下。对，我们这边还有这个线上版的这个展览，大家也可以在家里看我们展览哦。好，那我们来看看最后延伸的这个文创股领头区。